现在美国奥密克戎病毒有多泛滥啊？现在可能很多人来问我了，说这个奥密克戎病毒啊，在美国泛滥开了，是吧？这奥密克戎病毒如何如何，怎么怎么着？现在美国啥情况啊？我想着很长时间没有做过疫情了啊，来跟大家播报一下啊，就是美国这边啊疫情的最新情况啊。作为一个生活在当地的人啊，先跟大家今天说两个地方吧。一个是美国，一个是佛州，因为这两个地方嘛，美国是这个全球抗疫中的战略轰炸机啊，佛州是全美抗疫中的战略轰炸机。那么作为这个两艘战略轰炸机呢，我觉得我作为生活在这两个 buff 叠起来的地方的最中心的地方啊，我觉得我有资格来说一说这个事儿。啊，是咋回事儿？咱们先说美国吧。啊，这个奥密克戎病毒啊，最开始被美国发现的时候，在美国境内啊被美国发现的时候，其实很少啊，只有几十例。而大家知道啊，美国一贯奉行的是就是不怎么防疫的这个政策，除了某些地方防疫，但其实他那个防疫要我说，其实搞跟不搞区别不大，因为你也不限制人上街，你也不限制这那，对吧？你光限制大家，光让大家戴口罩什么的啊，病毒变异到今天，其实你戴口罩跟不戴口罩的这个传染性跟最开始已经有了本质的区别。最开始的病毒，你戴口罩是大量能防护住的，你现在的这个东西，哎，其实你戴不戴口罩，它传染性都很高，这个大家也都心里清楚，对吧？然后呢，哎，这就几十个病例就传染开了，就 Delta 是现在美国境内主要的变种病毒，那么 Delta 代替了大部分的这个其他的病毒变体，成为美国境内主要的这个传染源，就是现在美国99%嘛都是 Delta。那么这个 Delta 呢，啊，变成美国就是主要的这个传染病毒，大概用了大半年的时间。而奥密克戎不一样了，奥密克戎现在被发现到现在才几个星期啊，才一两个星期吧，还是两三个星期。奥密克戎到现在为止啊，就是美国刚发现有几十例，然后几天在全美50个州就发现了。到现在为止，全美新增病例中间有72%已经是奥密克戎。我个人认为啊，因为在老的 Delta 得病的人，老的就早就出院了，该死的已经死了。那么目前为止得病的这些人呢，72%是奥密克戎。奥密克戎很快就能完全代替 Delta， 成为美国境内啊主要的这个啊传播的毒株，或者说唯一的传播的毒株。由于它的这个传染性太广，它可能在极短时间内它就把 Delta 给代替掉，你知道吧？啊，这是另外一方面。还有一个就是什么呢？这72%就是 Delta， 这大家知道这用了多长时间吗？啊，这个用了大概也就是2-3周的时间啊，这个比 Delta 的时间大大的缩短了，因为奥密克戎变得啊更加的适应人体，然后虽然说毒性没有变强啊，但是传染性啊变得更强了啊。由于它的传染性再加上基数大，那么造成死亡人数不降反升。那么升高的这个死亡人数呢，其实是跟更多的人感染有关。你比如说美国之前最高的感染人数是多少例呢？我说一数，你别吓着你啊！美国最高之前最高的感染人数啊，曾经达到过297,000例，好像是这个啊，我不确定具体是多少。但是在昨天还是前天的时候，美国单日新增已经达到了30万例，因为之前美国基本上一天几万例就已经平均住了，好长时间都是这样啊，一天几万例。然后现在呢啊，已经达到了单日30万例，之前最高就是突破到30万，再怎么着也突破不了了，你知道吧？然后呢，之后呢，美国宣布啊，根据他们的数学模型，到了明年的2月份的时候啊，美国可能会出现以下的几种情况。如果出现了啊，你千万不要觉得意外，但没出现你也别觉得我胡扯，我只是在转述美国观念啊。他们说啊，如果要是到明年的1、2月份啊，这个奥密克戎得不到控制的话，未来几个月将是美国的灾难啊。这个灾难有多大呢？或将单日增长100万例。啊，你没有听错啊，是单日增长100万例，不是单月，不是单周啊，是单日增长100万例，啊，就是相当于是美国一天就增长100万啊。大家想想啊，美国一共3.5亿人口，这几天就全美就都沦陷了啊，这是其一啊。其二是什么呢？啊，其二是佛州做出一个预测啊，很呼应这个全美嘛。大家知道佛州之前新增一直是全美之冠啊，佛州的这个单日新增的这个最牛逼的这个地区的这个增长指数级现在还没被全世界破掉。我不知道现在是不是印度是不是谁哪个地区给破了。佛州这作为50个州之一的一个州，曾经达到过单日新增24,000例还是23,000例。
天里啊，当然很久也没有这个了，之前都是啊新增七八百啊一两千啊，因为佛州基本上该打疫苗的打了，打不了都死了啊，也没有都死啊，就是死了一部分啊，然后剩下完成群体免疫了，对吧？然后现在呢啊，佛州州长呢，在我无数次跟大家讲过啊，这个沙雕州长啊，就是他在有些地方还可以啊，有些地方就很沙雕啊，就是出来啊宣布啊，这奥密克戎刚有的时候还没传播开的时候，佛州州长没有听卫生部门的话，宣布佛州的防疫政策照旧啊。什么叫照旧呢？我跟诸位解释一下啊，这个照旧的意思就是说，我们依旧不强制你戴口罩，就是你可以不戴啊，你随便啊，依旧不强制你戴口罩啊，依旧这个不强制你打疫苗，你随便都随便啊，依旧你要正常的上班，依旧你要正常的开学，依旧所有的公共场合不能封闭，依旧你进入这个公共场合，他不得强制让你戴上口罩啊，依旧如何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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明白吧？一切照旧啊，那句话叫做什么？叫做马照跑，舞照跳，大家一块儿来搞吧。啊，因为什么呢？因为现在是冬天啊，你对于这些防护会大大的影响到了游客来佛罗里达州游玩的热情啊。佛罗里达州主要靠的是这个旅游经济啊，靠的是主题乐园啊。你们不要这样，不要这样，你们这样子啊，把游客都吓跑了，我怎么拿钱去这个补贴小朋友们啊，补贴这个各地的基础建设呢？是不是啊？不要这样搞，不要这样搞，这个病毒。这个感冒而已嘛，这就是佛州州长的态度。然后根据佛州卫生局来计算啊，如果美国达到了单日100万例，佛州将达到多少呢？因为佛州作为全球震中啊，但是现在不是了，之前曾经当过很长时间的全球震中，但现在又成全球震中，因为什么呢？日涨2万例，现在已经回来了啊。如果要是佛州继续保持目前的这个势头下去，到明年2月份或日涨18万例。啊，你没听错啊，日涨18万例，日涨18万例相当于什么？就是佛州每个州，就是没几天，佛州每个人都得病了，你明白吧？就我也不能例外，反正戴不戴口罩都一样嘛。啊，当然幸好我提前打了疫苗，打了3针了。啊，但是不管怎么说啊，就是你都完蛋，明白吧？你就肯定要得病。而且你看，美国就算日涨100万例，那佛州一个州日涨18万，这也够可怕的。因为佛州人口相对说，而且它反制嘛，它也不戴口罩，它也不这那嘛，你知道吧？所以说，全美最反制的州啊，就是德州、佛州。但是以我们为最啊，我们可能比阿拉巴马还傻点，还傻屌点啊。然后好消息是什么呢？好消息是啊，美国这边好像又出了一款疫苗，据说啊，可对抗变种病毒啊，又出了2款口服药，据说是对病毒啊有个那么80-90%的作用吧，而且美国FDA 这边啊已经过了这个审核了啊，具体怎么样咱们不知道啊，还是得看上市以后再说。所以说这个疫苗啊和这个病毒的事儿就没有啥好说了啊。现实情况是什么样呢？现实情况我恐怕也是这个样子，因为大家知道啊，美国测新冠其实在全世界吧应该是啊最方便的，因为什么呢？因为它不需要预约啊，它不需要去干任何的事情。美国是全国到处都是测量点，你就比如说像我们这一个小镇上吧，其实它也算是奥兰多周边的一个小镇吧，小镇上吧差不多就有啊10几个新冠检测点，这小镇上一共就没几万人，就10几个新冠检测点，就是大家想去哪儿检测，你开车过去就直接检测，当时就是把你名字电话什么填上，然后就直接检测就行了，知道吧？然后你就拿完，然后回家就等消息，全部是 PCR 检测。但是我今天呢啊，由于就是这几天不是说日涨很多吗？日涨2万，日涨30万，不是刚出来吗？然后为什么呢？我以前啊，因为我从北边回来，这一路上我要遇到3个新冠的检测点啊，然后这我从北边一路回来的时候呢，往常这3个新冠检测点呢很少有人，几乎没人啊，寥1-2个人然后去检测。我这次从北边回来，因为我们这地区人口没有那么稠密嘛，但是我这一次从北边回来，就今天我看到的情况啊，就是我因为我这边开车，他在路这边没法跟大家拍，每一个检测点都排大长队，哇，都几十上百个人在那排着，就是在那检测。你也知道他为什么现在感染的人多了吧？确实是感染的人变了很多，至少我从我周边看啊是这个样子啊。反正吧，我是已经有这种觉悟啊，可能迟早再感染一回，因为你没有办法改变周边嘛，你周边就是这么一种环境。不过所幸吧，奥密克戎听说好像毒性没有之前那么厉害，只是说它由于传播的太广啊，传播的太快，只是你很容易得这个病啊。但是不管怎么说啊，这毕竟还是一种啊比较危险的疾病吧啊。
现在目前为止呢，美国这边的疫情就是这么一个情况啊，就是现在这个啊预测出来的啊现实情况跟我说的我周边的啊差不多就是这么一个情况啊，大家也不用啊就替我们担心啊，反正这两年都过来了嘛，哎，慢慢熬吧，这种事情现在也都啊习惯了，习惯了，行吧，这种事儿呢。就跟大家说到这儿吧，因为反正也没有更好的方法啊，只有继续等着。那行，这期跟大家聊到这儿，大家拜拜。